穿了，梦该熄了，沿路的景色再美也是过客，记忆让爱变得深刻，庆幸自己还活着。李千娜18号举办新专辑首场签唱会，身穿桃红色洋装演唱新歌《杏花开》，暌违歌坛3年，终于再发片，见到大批歌迷的支持，李千娜忍不住落泪。不要哭，不要哭！我刚刚一直在忍，因为我想说，哎，如果哭的话，我歌一唱，我好像会大走音。我想说，你们一定会很失望，所以我想一直忍，忍到现在。但是看到好多人，加油！加油！有自己高中的同学也都在现场，然后有星光的朋友，然后有自己一路从星光大道到现在都支持我的人，还有剧组的人，还有很多我不认识的人，但是我也很谢谢你们今天可以到场，因为我真的想要看，就是让大家看到真的李千娜变了，然后跟以往的李千娜不一样。我也会继续努力，不断的努力让你们看见，也希望你们就是可以一直在我身边支持我。签唱会开始前，天空就开始飘起细雨，大家也笑疯李千娜是新雨神。拍《热海恋歌》的时候，导演就称我为雨神，所以遇到我，他就开始吐气，他就说：“哦、李千娜又是你。”你知道，丛文哥就说，因为那一天我没有拍戏，然后我才刚踏出门，然后丛文哥就说，他就传简讯给我，他就说：“现在下雨了，李千娜你是不是出门了？”这样，他说：“哎呦，怎么会这样？就是遇到我就会下雨，可是好像大家庆喜得到还蛮顺利的结果，所以我觉得好像是好的开始啦。我希望签唱会上曾经在戏剧合作过的温升豪也惊喜现身，送上健身器材，希望千娜可以练出好曲线。很感动啊，因为他其实一直都很忙，然后他现在又在筹备他的河岸留言的演唱会，我相信他要不断的在练歌，有很多东西都要彩排。我是来跟他请教的。你不用，因为他待会要唱现场，我想要在后面看看到底在台上唱歌的感觉。可以，你很 OK。有互相切磋，比如说就是像那个千娜讨教，比如有啦，一定，因为他是大小战役征战很多次。哦，你不要这样讲。真的，他是唱将型，他是技术，他是竞赛型。我觉得我们两个唱歌有点像是，我们都唱出来虽然不是那种多么技巧多厉害，但是我们都是那种很发自内心很诚恳的声音。我觉得我们两个还蛮像的。谢谢你帮我解套。除了温升豪到场站台，好人缘的李千娜也串联圈内多位好友，包含赵又廷、王心凌、梁文音与唐禹哲都大跳杏花开舞蹈，用行动力挺好友的新专辑。 WOW News 新闻网采访报道。